希望攻击我的人不要再骂我了。巴黎奥运会结束后，全红婵迎来了人生低谷，被造谣退役，被大规模网暴，让她一度喘不过气。就在所有人为她揪心，以为她要放弃跳台时，转机来了。网暴风波落幕半个月后，她终于迎来了能翻身的良机。巴黎奥运会后，我真的很想退役。19岁生日当天，全红婵在专访里的一句话，一时间让大家摸不着头脑。好好的世界冠军，为啥想退？难道被国家队放弃了？各种猜测满天飞，看得人心里又急又慌。可没人想过，这个19岁的小姑娘背后藏着多少煎熬。因为全红婵的想退役，从来都不是一时冲动，而是遭受了身体和精神的双重折磨。先说说她的身体。从东京奥运一战封神后，她就迎来了最难熬的发育期，身高一下子窜了大概7公分，体重也跟着暴涨。对我们普通人来说是成长，对她却是灭顶之灾。她在采访里红着眼眶，语气里满是无奈，喝口水都胖。再加上巴黎奥运会结束后不久，到来的初潮更是雪上加霜。代谢的变差，让她不得不更严苛地去控制体重。她逼自己每天只吃1顿饭，饿到头晕眼花，站都站不稳，还要咬牙训练跑步。可即便这样，体重还是迟迟降不下来。最后甚至连体重秤都不敢上，就怕看到那些刺眼的数字。而体重的困扰还没解决，伤病又接二连三找上了门。常年高强度训练让全红婵的右脚踝全是密密麻麻的旧伤，关节腔里全是积液，一度疼到走路都一瘸一拐，连腰椎也出了问题，训练后连楼梯都走不了，得人扶。而伤病的累积终会爆发。2025年全国冠军赛，他因伤无奈退赛；新加坡世锦赛直接缺席；大湾区全运会后，更是连国家队冬训都没参加。那段时间，他几乎消失在了所有跳水比赛中，也难怪大家会猜测，这个天才少女是不是真的要退役了？可若说身体的疼是内伤，那网暴就是致命的外伤。那些日子，她被全网盯得死死的，毫无隐私可言。体重长了就被骂不自律、偷懒、摆烂，不配当冠军；休息几天就被说逃避训练，不想跳了，故意装病；给妈妈买个手机，被恶意解读成炫富、忘本；偶尔跳个舞放松一下，被指责不务正业、荒废事业。长期的谩骂和窥探，让她彻底陷入了严重的焦虑，整夜睡不着觉，甚至会做噩梦。梦里全是从跳台摔下来的恐怖画面，精神一度濒临崩溃。而看到这里，很多人也开始真正理解这个孩子，想说一句：退役吧，别扛了。与其被这样折磨，不如做个普通小姑娘，好好生活。可就在大家都默认她会退役的时候，反转来了。我没有退役，我还想再坚持跳一跳。我想好好休息，调整状态，走一步看一步。态度真诚，语气坚定。直到这时，大家才恍然大悟，原来全红婵从来没有想过真正离开跳水。那些想退役的念头，不过是她被压力和伤痛逼到绝境时，唯一能说出口的求救。更不是要放弃，她只是想暂时停一停，喘口气。这份隐忍却又不肯认输的倔强，瞬间让无数人破防落泪，也让更多人去理解和心疼她。谣言慢慢散去，本以为风波就此平息，大家都会好好善待她，可谁也没想到，一片祥和之下还藏着更深的黑暗。她把自己的脆弱毫无保留说出来，反而引来了更恶毒的攻击。全红婵的专访发布后，全网直接分成了2大阵营，一边是心疼她的网友，纷纷留言为她加油打气，可另一边却是躲在荧幕后的黑粉，恶意拉满。他们把全红婵的脆弱当成了攻击她的武器，嘲讽她卖惨、矫情、玻璃心，故意博人同情。也是这个时候，一个280多人的微信群浮出了水面，群名叫水花征服者联盟，公告却刺眼到让人窒息，禁止攻击其他运动员，全红婵除外。说白了，这个群就是专门针对全红婵抱团网暴她。群里的聊天记录看得人头皮发麻，怒火中烧。
有人给全红婵起各种侮辱性外号，难听程度不堪入耳。有人 P 他的丑图，造他的黄谣，毫无底线可言。还有人得意洋洋地说，就是要把他骂到退役，再也跳不了。更可怕的是，群里还有业内人士悄悄潜水，他们不仅不阻止，还默许这种恶意行为，甚至跟风附和。这些聊天记录被曝光后，瞬间冲上热搜榜首，全网震怒，网友们纷纷怒怼，声讨这些网暴者太恶毒了，必须严惩这些人，给全红婵一个公道，给运动员一个交代。就连半月谈、检察日报都亲自发文谴责，直指这种行为是饭圈毒瘤，有组织网暴，呼吁严肃查处，全力保护运动员的合法权益。就在大家愤愤不平，盼着严惩网暴者时，官方出手了，速度快，力度大，直接大快人心。4月8日，广东省二沙体育训练中心率先发布声明，明确表示已经向广州越秀警方报案，追究网暴者责任。国家体育总局游泳中心也同步发声，为全红婵撑腰，坚决抵制畸形饭圈，绝不允许运动员被恶意伤害。仅仅2天后，广州越秀公安就发布了处置通报，微信群创建者徐某，男，31岁，被依法行政拘留10日，还被处以罚款，原因就是恶意引战，发表侮辱全红婵的言论。群内其他参与网暴的人员也都被依法处理，一个没跑。那个专门网暴全红婵的微信群也被彻底解散。看到这个结果，网友们纷纷直呼解气，大快人心。可解气之余，更多的还是心疼和惋惜，毕竟伤害已经造成了。全红婵那些失眠的夜晚、崩溃的瞬间，永远无法抹去。更忍不住担忧，这个被伤病和网暴打垮的姑娘，还能重新站起来吗？就在大家迷茫无措的时候，一个重磅消息传来，在网暴风波结束半个月后，全红婵终于迎来了良机。4月22日上午，中国游泳协会官宣了一个好消息，正是2026年爱知名古屋亚运会跳水专案的选拔规则。这份选拔办法一出来，大家第一时间就想到了全红婵，因为选拔办法里写的明明白白，巴黎奥运会冠军可直接参赛，而全红婵是妥妥的巴黎奥运会双料冠军，女子10米台单人、双人金牌，实力摆在那里，毋庸置疑。光是这个身份就足以让她稳稳拿到选拔赛入场券。更让人惊喜的是，这次选拔规则对她太友好了。往年选拔赛都在3月份，今年直接推迟到了6月份。多出来的这3个月，对她来说就是黄金恢复期。她现在最需要的就是时间养伤，调整状态。如今，她的脚踝肌液明显好转，体重也慢慢稳住了。加上专业康复团队和教练的悉心指导，恢复指日可待。而这次选拔赛是封闭队内赛，不对外直播，不公开打分，能最大限度减少网暴和围观带来的压力，让他能在低压力环境下安心完成每一个动作。只要正常发挥，进入亚运大名单几乎是板上钉钉的事。可能有人会说，就算入选亚运会，又能怎样？其实对全红婵来说，这场亚运会意义远超比赛本身。自从退役传闻和网暴风波后，质疑声就没停过。全红婵不行了，她已经跳不动了，该退役了。而这次亚运会就是她击碎所有谣言的最好方式。只要能站上赛场，就证明我还能跳，我还很强，证明自己从来没有想过真正放弃跳水这项运动，也能帮她慢慢找回自信，走出自我怀疑的阴影。而我们也愿意相信她能成功，但相信的不是她永远不败的神话，而是她骨子里的那份韧性，还有那份纯粹与善良。就算经历发育期、伤病、网暴，她也从未彻底摆烂。哪怕无数次想过退役，依然选择重新站回跳台。这样的姑娘，我们相信她做什么都会成功。更重要的是，大家并不执着于她拿冠军，因为我们真正想要看到的不是那些名利，而是希望她能远离压力和网暴，轻松自在的跳水，不用再被天才大心脏的枷锁捆绑住自己。哪怕不拿金牌，也能活得开心自在。网暴风波落幕，
退役传闻真相大白，全红婵终于迎来了属于自己的良机。名古屋亚运会对他来说不是必须赢的战役，而是一次重新出发、找回热爱的机会。我们不必强求他必须拿金牌，也不用给他太多压力，因为体育从来都不只是输赢，更关乎热爱与坚持。无论这次亚运会他是赢是输，我们都支持他，因为那个在低谷里不肯认输、默默坚持的全红婵本身就是胜利。